钓鱼装备不行，这是我更新的装备啊，买了2颗鱼竿，然后再从包浆房间里面找出了以前尘封已久的鱼记包包。哎，现在咱们把它小竿放进去，准备，咱们去钓鱼。钓鱼并不是因为包浆喜欢玩，而是为了给小猫咪们改善伙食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么有意义的事情，对不对？我买的这种线都是直接绑好的，拿到河边直接可以钓。OK， 准备出发。哦，钓鱼去，今天势必要一决全死。对，上次我来钓鱼钓了一些小发地鱼，而且在福建就一直钓这种鱼。今天我这次来，一定要打破常规，争取钓大一点的发地鱼。哟呵，今天没人。OK， 这个窝子我占了。上一次就是我们在这边钓，那人在那边钓了大鱼。今天嘿嘿，我来抢他的窝子。今天我来这里钓这个位置。今天我特意更新了装备。如果说今天还不能钓大鱼的话，那绝对是因为这河里面没有鱼，而不是包浆的技术。花重资买了鱼竿，有鱼泡还在冒鱼泡。我钓鱼的时候，我内心有点激动，就跟那种做贼似的，像做贼一样那种心情。你们肯定会问我，你做过贼吗？我肯定说我做过，我做过偷心贼。OK， 看我今天我钓，把那个咱们直接钓7星漂，7星漂我也没钓过，但那个人钓的是7星漂，他钓什么漂，我就钓什么漂。主打一个抄袭。今天能不能给小猫咪们改善伙食，就看我的了。我买的是4.5米的，这里的水有2米多深，往这钓啥呢？我一钓正中间，钓正中间，这里冒气泡，你2都钓这里，就这里，还有点深，还要往上面走一走，好兴奋啊！你的麦子呢？已经开始挂里了嘛？这么快，你看窝子都不打谁钓鱼像你这样窝子都不打，能吃多了就不吃了。很多鱼泡，肯定得打个窝呀。OK， 随便搞2点，坐等上鱼。兄弟们，那坐都快2个小时了，一个口也没有啊，脚都蹲麻了。同样的是。这个卖，人家能钓，装备也更新了，我的装备也更新，为什么钓不到？因为你太霉了，离我远一点，你的霉运影响到我的鱼口了，这样下去不行啊！这样下去容易打空军啊！都怎么办啊？钓麦子它都不吃，你要钓蚯蚓啊？没办法，家里面小猫咪等着回去开火呢，要搞点小鱼回去啊！坚持不走空的原则呀！上货了，兄弟们，上货了！小猫咪们的口粮，我靠！没办法呀，它不吃啊，只有钓这种鱼了。人家。评论区都说了，他妈福建钓这种鱼，回来还钓这种鱼，这种鱼是不是新手的门槛了？留给小猫咪们，要开这个试一下，万一钓了鲫鱼了呢？对吧？开一下试一下，找个东西来包样地儿，钓蚯蚓，我来开发吧。搞一小碗，他钓蚯蚓现在狂口啊！看得我都是有点心动了，不然回去没钓到鱼的话，跟小猫咪们没有交代呀。他回去了吗？2废物，出去钓鱼没钓到，2废物。鲫鱼啊，那不是鲫鱼上是什么？我跟你说，我看位置很准的。帮这竟然钓了个鲫鱼，我靠！小猫咪有口福了。
那用麦子那边钓会不会更好钓啊？不知道有没有试？我在那里钓半天了没口啊，钓了一个小鲫鱼，包那儿钓的，还可以啊，嘿嘿嘿，可以。今天就这个，这鱼要10块钱一斤，终于10块钱一斤，那鲤鱼都11、12了，鱼9块，鲤鱼小猫咪就口服了，真的。哦，别跑啊！收摊了，兄弟们，收摊了，回去了，不钓了。钓了2条鱼，我一条都没钓到，全是保温地钓的。我感觉不是我的技术不行，是这个鱼没有鱼，我感觉，这河里面没有鱼，没办法，展示不出包浆的高超的钓术。看来鱼腹里面好像有水耶。上次他钓到鱼，是不是趁我不注意自己挂了啊？害得我花重资买了这么好的鱼竿。他就是镇上的鱼竿店老板，真的啊？真的？不然他怎么会这里钓到鱼去买东西？他在那里呢。我靠！哎，兄弟们，这就是今天的鱼货了。咪咪，来，咪咪，你们要吃鱼？来，这个鱼要不要给你弄点配菜炒一炒？来吃吧。来嘛，二米，这个鱼啊，二米听我说，先别激动，这个鱼有点大，要不要给你搞点配菜炒一炒？来，哇靠，哇，我操，这么猛啊！这么猛！这个猫，看来猫喜欢吃鱼啊，就太少了。它听到那个鱼腥味，我靠，像上瘾一样。看小狗们吃什么啊？红烧肉饺子，嘿嘿，吃得好啊！你别说，这看起来我都想搞2口啊。上次没有吃完的红烧肉，昨天剩了一点饺子，给他们煮在饭里边，要不要来一点？很香啊，很香。要不要来一点？张彪，你小子今天把我的牛肉给偷了啊！我今天钓完鱼回来查监控，我的冰箱不知道怎么被打开了，因为当时昨天晚上我把它放了啊，这屌毛就直接叼了一块，这屌毛直接叼了一块牛肉吃，这吃的不好吗？好不好？我看着都想吃。咋吃饱了？牛肉吃饱了，不想吃饭了？啊？干饭，来，小蝌蚪干饭。香啊！你是不是还在这里找鱼？没有鱼了，下次给你钓大一点的鱼嘛，来干饭。二咪是个病号，现在好一点了，也能吃饭了。没有鱼了，鱼吃完了，吃饭。做饭吃了，兄弟们。今天咱们煮一个酸菜肉丸子，煮个汤菜，再炒一个腊肉炒萝卜，这个是泡萝卜。OK， 可以搞。酸菜搞进去，来点猪油。上次没有吃完的这个金蝉，等会儿用这个加热一下啊。下边煮汤，上面蒸菜，方便。来切点酸萝卜。
来烧猪油，出锅，蒜苗。OK， 出锅，又来一盘，来一盘。今天炒了一个腊肉炒酸萝卜，酸菜肉丸，简简单单。包浆锅、包浆碗，一次能干2大碗。包浆小池塘开阔啦！哎呀，来，老规矩，衣服们先吃。搞个丸子，搞块腊肉，搞不搞？不搞，不搞，开动！这上次吃的这个金蝉，我把它蒸了一下，加热了一下，隔了几天还好吃点。酸萝卜，我的哥哥就是好呀，做的菜吃的爽歪歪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我就不叫你包浆了，我叫你哥哥，不要恶心我。你叫我哥哥，我会觉得很恶心。为什么人家自己叫哥哥，哥哥不觉得恶心？这么久以来，你从来没叫我哥哥。咱们今儿去钓鱼，包弟儿钓了鱼，我没钓了。但我发现小猫咪们好喜欢吃，好喜欢吃鱼啊，特别是二咪。哇靠！给它的时候，像要它命一样。所以我没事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多钓点，哪怕是钓小鱼回来给它们吃也好，对不对？对。我发现了这个猫啊，它就喜欢吃生鱼，它猫粮啊什么都，它们都感觉麻木了。咱们现在的生活，打打游戏、钓钓鱼、养养花、撸撸猫，所以，生活就这样了。3个月电费才60几块钱。包装这从上个月到现在都是全天只要晚上没事都是在打游戏。咱们在工业冰箱搬上来到现在从来没关过。这辣椒好香啊！哇，哇，好拼！搞皮儿冰冰的压一压，对吧？他这段时间胃不舒服，就不能再喝冰冰了。来，异父异母们走一个。